如果你的猫一撸就呼噜，那我明确的告诉你，它其实已经控制你了，这个可是有科学依据的。猫咪呼噜实际上是幼猫的行为保留，幼猫在吃奶的时候会发出快乐的呼噜声，就算猫咪长大后，儿时吃奶的快乐记忆依然保留在心里面。不仅如此，猫咪的呼噜声还有镇定和安慰自己的作用，但如果你一撸就呼噜，很可能你是中了猫咪的圈套。动物研究人员发现，猫咪有2种完全不同频率的呼噜声，撒娇祈求时的呼噜声和人类婴儿啼哭时的频率非常接近，所以猫咪进化出这种特殊的呼噜声，就是为了让人类对它言听计从。你仔细想一想，是不是每次猫咪一开始呼噜，你就会越撸越有劲，从而让你心甘情愿地被它控制？猫咪的陪伴总是能让人感到轻松和愉快。如果你想让猫咪陪伴我们更长时间，那你一定要知道雪碧在养猫中的作用，关键的时候可能会救上猫咪一命。经常看我视频的都知道，我每天都在分享养猫的好方法，这些方法已经救了成百上千的猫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，如果你学会了，不仅能让你少花钱，咱家的猫呢也能少遭罪。怕记不住的一定要点赞收藏。第一呢，如果猫咪不小心误食有毒的东西，不管是在家里还是在外面，出现口吐白沫、四肢抽搐、大小便失禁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要着急忙慌的往宠物医院跑，因为猫咪中毒后的前30分钟是自救的黄金时间，路上肯定会耽误时间。所以一旦发现中毒，咱们赶紧跑到最近的便利店，买上1大瓶雪碧，掰开猫嘴直接灌下去，最少要灌500毫升。很快猫咪就会疯狂的往外吐，只要吐完了，这个危险期基本上算过去了。然后咱们再去药店买上一个阿托品和维生素 B6给猫咪服用，来缓解胃里的不适感。第二呢，如果猫咪出现咔咔咔的咳，喉咙里像卡了东西一样，想吐不出来，想咽又咽不下去，看着特别难受，这个其实就是常说的窝咳。遇到这种情况你也不要着急带它去宠物医院，那里贵不说，关键那里有各种类型的病猫，说不定咳嗽没有看好，又染上其他的了。这个时候你只需要去楼下买上这2个，一个是小儿阿奇霉素，另一个就是双黄连，连续给它吃上3、4天，自然而然就好了。第三，要是猫咪突然走路东倒西歪的，还总是爱趴着，时不时的还惨叫，一碰呢疼得更厉害，严重的还会出现后肢突然瘫痪。这种情况要是去宠物院，光检查就要大几百，其实都是冤枉钱。这个很可能是得了神经炎，咱们去药店买上甲钴胺片和维生素 B1，早晚各喂1次，很快就能看到效果。如果猫咪疼得实在厉害，再给它搭配上美洛西康一起吃就可以了。第四，我们要知道，猫咪是非常能忍受身体痛苦的。要是猫咪有了这些行为，你一定要重视，比如频繁的抓耳挠腮，用头在墙上蹭来蹭去，拖着屁股在地上到处爬，经常在地上打滚，这些其实都是它身上有寄生虫的表现。体内的虫子还会让猫咪干吃不长肉，体型消瘦，严重的还会出现吐虫子、拉虫子的情况。这时猫咪已经被寄生虫咬得非常难受了。如果你去宠物院给猫咪做驱虫，很多地方会给你开上几片贝舒乐，这一次就要收你60、70甚至上百，这摆明就是在坑你。但是你别说，这个东西真的好用，猫咪连续吃上5天，身上就没有虫子了，还能长得膘肥体壮的，一整年都活蹦乱跳的。这个贝舒乐它是专门针对猫咪体内外20多种寄生虫来研发的，纯植物提取的，不会伤害猫咪的肠道和气血，奶香鸡肉口味的，只需要在猫咪吃饭的时候放在猫粮里，猫咪就会主动吃，吃东西的功夫就把虫子给驱杀干净了。这个贝舒乐如果你身边买不到或者卖的太贵，千万不要上当去买，我把它放在我的主页橱窗了，点开我的头像就能看到。学会的家长记得分享给身边养猫的朋友，他们一定会感谢你的。